Hyundai 的 Starix 这款车呢，我觉得非常厉害的是呢，它的外形相当的帅气，而且它直球对决的是 Toyota Alpha。艾大，我觉得这款车，我觉得新站迷应该会蛮喜欢的哈。是的，我觉得这台车设计的真的是很特别啊，Hyundai 的 Starix。那它这个车子，我们可以看到从外观的设计上面，它其实是用这个外太空啊。看回来台湾的不是台湾，地球的这个地平线的这个弧度的一个这个反光折射来去做发想。那当然了，所以它这个 Stara 这个名字也就是用这个太空船啊星星的这个概念来去做命名。其实它算是一个什么车？它算是一个Hyundai 的Grand Starix 的一个后继车型的。那这个所谓 Starix 是什么车？就是我们常常出国的时候，不是会去停那个出国的停车场吗？它就用那个。这个车来去做这个接驳车的这个使用，我想这样讲大家就会有一点印象，也可能没有印象，因为为什么太久没有出国了、哦、那当然这个 Hyundai 的这个 Stara 你看到这个外形你会觉得、哦、这是不是一个 concept 概念车啊，什么时候会上市啊？其实它已经发表，而且在台湾呢，我们预计有可能会在今年第四季就会导入这样一个车辆。它的设计非常独特，除了它的车身线条、哦、有别于这个从车头看去的，真的是有别于一般以往这种所谓商用的 MPV 的车型，包含它的这个一条线贯穿车头的这个日行灯 LED 的哦，再加上它的下方的这个大灯也是融入在整个水箱护罩里面，都是非常独特的设计。如果你再仔细看一下，你从车侧的部分看啊，你会发觉它的这个应该是车窗的这个下缘啊，也就是说它的车窗面积非常的大，让乘坐在里面的人有比较更好的一个这个视觉开阔的感受啊，让它的这个感觉它的腰线其实是比较下沉。其实真的说真的，看到这个车，我有一种那种。回想到以前啊看到 Toyota 的 Previa 这个感觉，那个时候 Previa 刚刚发表的时候，大家形容它是什么？叫做子弹车哦，子弹车。所以这一台 Hyundai 的这个 Stara 看起来就有像什么，像太空船这样子的感觉。那当然，这个车的设计非常的独特、哦。其实我们刚刚讲到这个Blingo Van 有点有商用的这个概念啊、哦，所以其实这台车它是融合了什么，包含了它有二人座。七人座、九人座，甚至十一人座哦、嗯，所以他基本上他想要吞下什么商用、商务，注意啊，商用跟商务是不一样，还有休闲来去做使用，因为他说他后面椅子是都可以独立座椅，都可以对坐，甚至可以旋转，所以他有非常多不同的一个那个样貌设计。那我刚刚提到，他还有两人座的纯商用的车型，后面完完全全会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载货空间。那你想想看。他后面，他甚至整台车最多可以坐到十一人的状况之下，如果只有前面两个人，这个一个司机一个助手，后面可以载运多少的货物，这个是不得了的一个这个尺寸。所以基本上，他虽然就是说，以他这个 premium 这种高阶的这个七人座、九人座这样的车型来讲，他是锁定这个 Toyota 的 Alpha 啊，或者是这个Volkswagen 的 Multivan 这样的一个车型来去当做对手。不过我觉得很特别，就是。以目前韩国的这个品牌的车来说，他们的设计理念真的是非常的前进以及前卫。尤其是你看到它那个大灯融入在水箱罩里面、哦、你可以发觉它的这个不管是现代的这个 Tucson 啦，或是 Elantra 都有类似的一个这样子的设计逻辑跟概念，对不对？所以看起来真的是很像电影里面才会出现的未来车，充满了未来感。嗯，我们刚才看到的属于 MPV 市场上面，如果你想要选择比较有型而且呢又实用的车款哦，但接下来如果我们讲到美型的话，你可能马上就会联想到，哎，是不是旅行车 wagon？ 没错，就是一般人大家说的晚工，你出晚工我就买。如果说你想要有型，同时又兼具实用性的话，乃哥你会推荐大家什么样子的车款呢？其实哦，在 wagon 来说，对。选择台湾的选择其实不多，尤其日本的没有，近期还蛮多的。对，可是日本的选择就更少了。哦，对，对日本没错。日本的话，其实主要 Wagon 还是在欧洲的市场、嗯，或者是美国的市场。那其实对日本来说的话，其实台湾现在选择大概屈指可数，大概就两个品牌。但是今天我们要介绍来的这一个哦 ，Mazda 6的 Wagon， 其实大家都知道，这不是一台。非常新的车，因为2018年才小改过，对不对？但是2021年是呢，会有一些不一样的改变。大家知道为什么一台 Wagon 会比较美型？你看哦，马自达在做车其实都是已经大家都说它就用长车头，然后表现出那种动感的流线型，对呀、啊。但是你知道，不管它是房车还是掀背车、嗯，这样的造型都会压缩什么？
乘坐空间、车内的空间，对，车内空间就被压缩了。但是唯一解决方法是什么？又要那么大的美型，又要那么大的空间，最好的方法就是把屁股往后拉，拉长一点。所以你看，直接一拉下去的话，后座的头部空间，包括行李箱空间，就不再被这个美型所压缩。但是你注意看，它整个的流线的线条有没有比例超完美的？对，有没有因此而打？扣分呢，完全没有折扣，而且还是加分哦，而且还是加分，对不对？但是我觉得马自达在新一代，它开始要往高级车走了，有这个目标啊，其实它在车头上面就可以看得出来很清楚，就是说，你看啊、哦，一台车最难的地方就是说你镀铬的东西太多，就是有了稀花。但是你注意看哦，它的镀铬面积其实如果整体来看是多的哦。面积而且是大的、哦，大的，但是它把它缩的比较集中在一个地方，就不会觉得太多花。对，就是说你知道有时候在台湾人的喜好中，很喜欢把很多的元素加进去啊，这样子的话就会变什么呢？圣诞树。哎，圣诞树，而且还被辐射照过，对不对？就很怪。但是呢，你可以看到国外的设计就可以很简约，尤其马自达这一个简约，不止在外观可以发现得到，尤其它的内装也是。你知道我很喜欢马自达那时候一推出来的时候，我说奇怪，它的内装怎么让人家觉得好简洁？哎，简洁又有点怪。我终于后来就是那时候我就发现，原来他把一个东西移下来了，他其实就是把空那个控制我们音响影音的部分的所有的控制主机萤幕啊，对对，不是他的控制钮这些哦，就移到了我们排档桌这边，其实跟欧洲的一些哦像 A 奥迪啊很像，有没有？就把这个控制移下来，那你看整个这个所谓的中控台的话，只留下什么？一个萤幕，仪表板跟一个萤幕，然后下面只有两个旋钮是空调的部分嘛，所以它整个按键都是在整个按键都不见了，那它就可以有很多的空间跟方式去设计它整个这个仪表台就是贯穿式，然后可以很简洁。但是呢，今天为什么来了 2.5？ 我觉得其实它跟 2.0 的只差了11万，但是你的马力就不止这11万了，因为从165匹到194匹，其实我觉得如果在经济允许的状况下的话，我会建议直上 2.5 的。对，因为一般人会觉得说买 Wagon 都是那种好爸爸，可是其实 Wagon 是扮猪吃老虎，没错，对对。所以我觉得这个马力要、哦、稍微大一点，它的快乐就会带给你。为什么？其实马自达有一个很厉害的东西叫 GVC 哦，在弯道控制的时候，你会觉得很特别。一般我们都说哦，我弯道辅助，我左转的时候内侧车轮胎施加刹车。但是这只是一个部分，你知道 GVC 厉害是在哪里？是在你说你弯到一半要回正的这个时候呢，它会在外侧又再施加一下刹车，也就是说你在回正的过程中会更利落，会减少所谓的推头或者是这个转向过度不足，同时都可以把这个动作消弭。所以既然它有这么好的体质，你应该加上去，而且不只是引擎，它这个 2.5 的话，它在内装的话，它会多了什么实木的这个铺陈，还有这一个所谓的这个法丝纹啊，麂皮的一些点缀之外，我觉得最重要的是它的皮椅变成 Napa 了，皮质提升了，所以这样算起来11万绝对划算啊。是啊，买到马力，买到那个 Napa， 的确CP 值蛮高的。当然150万之内你买到美型又实用的这一款 Mazda 6之外，如果你想要一样是热血而且非常美型的晚工的话呢，在150万到200万之间还有两款近期呢讨论度相当高的不旧的这个 508SW 还有 Volkswagen 的 Altian， 是不是也是不错的选择？我们帮大家好好比较一下。确实，就像刚才关于跟乃哥所说的，其实在现在台湾的市场中啊，旅行车还是以欧系车为主要战场。对，那如果你是想要买一台欧系的旅行车，那刚好你的预算又在新台币150到200万之间的话，这两台车我觉得一定要跟大家推荐一下。就是好，刚才就讲到 Peugeot 的 508SW 跟 Volkswagen 的 Artian 的 Shooting Brake 这两台车，以我们现在的节目播出的时候，我相信路上应该还没有什么能见度了，对不对？所以如果你有机会走到展间去看，我相信你看一定会爱上，我跟你保证你一定会爱上。如果哪一台你会爱上？如果你看一次没有爱上，就看第二次这样。
你会爱上哪一台？我告诉你，小孩子才做选择啦，两个都要，我们大人是不做选择。哎，真的，其实都各有特色耶。真的都很有特色，而且我觉得这两台车很刚好，就是说除了都在这个价格区间以外呢，它就是一个非常非常整齐的一个对手。嗯，来，我们先从头到尾跟大家大概的介绍一下。第一个，他们的车身尺码都很像。508SW 大概在4.8米内一点点，还不到4.8米。那的福斯 RTN 这台 Shooting Brake 大概在4.8米多一点点。那轴距长度也大概都是在2.8米上下，所以你发现它两个尺码视觉效果看起来都差不多，而且两个除了就是很漂亮的这种斜背的旅行车造型外，也刚好都是用什么无窗框的设计。对，所以你会发现跟一般的旅行车，光是那个开门的感觉，就很不一样，就觉得好像在开跑车。因为以前这样子的设定，你可能要买到宾士的 CLS Shooting Brake， 对，你可能要买比较多的钱。但是现在不用，150万到200万之内。好，那除此之外呢，这两个车型除了刚才讲车身尺码这么相近，造型都这么漂亮的以外呢，他们在动力的选择上也刚好就是两个都是用同一支引擎，但是会有两种不同的输出。好，那在 Peugeot 的方面呢，它是用 1.6 升的四缸的涡轮增压，它的马力会有180匹的低输出，或者是225匹的高输出。那如果是福斯的 RTN Shooting Brake 呢，它就是用 2.0 的四缸涡轮增压，那它会有190匹的低输出跟272匹的高输出。嗯，除此之外，变速箱也会有点不同。那我们都知道福斯他们一定会用自手排嘛，7速。那 Peugeot 呢，他们现在是用他们比较主流的8速的手自排，所以开起来的感觉也会各有巧妙不同。好，那除此之外呢？福斯的这台车，我们都知道，它除了一般的车型是用前轮驱动以外，它在最高级的380的话，它会用到四轮驱动的版本。那四轮驱动版本就是508SW所没有的，它就是只有前轮驱动版本。好，那不过呢，除此在我们刚才讲这些数据规格，你在实际开起来的感觉其实有点不同哦。我们知道 RTN 这台车虽然它车格比较大，开起来也确实你想象那种德系车比较大、比较沉稳的感觉，但是508SW那就不得了，轻盈。很轻盈，你就觉得弯道小狮子，你会觉得它开起来没有它看起来这么大，没错，这一点确实跟福斯的不同，但是各有巧妙不同。你喜欢哪种感觉确实不一样，嗯，有人喜欢看起来比较轻盈，有些人喜欢看起来比较稳重，喜欢看起来沉稳。 对， 对，好，那除此之外，在空间的部分呢，我们在 508SW 标准的话是530公升，如果你把座椅打倒的话，大概会有1780公升，那如果是福斯的 RTN 的话，大概是565到1632公升之间。相信我，虽然说这个有一些差距，但是对于一般的家庭来说都很够用了，对不对？基本上后箱超过500公升的话，很少会说啊很难装不够，其实不大会有这个情形发生。好，那除此之外呢，现在我们买车也很注重一个什么主动安全的部分。对啊，这两台车也都有到 Level 2，没错，该有的 ACC 啊、AEB 啊、车道维持这两台都有哦，就是没有什么问题。好，那还有一个关键就是两个的售价部分有点差别。那如果在 508SW， 它的售价区间会是在168.9万到224.9万。好，大家记住哦。那如果是福斯 RTN 呢，会在157.8万到206.8万，这两个车会有一点点差距，然后，但是呢，你像刚刚问到怎么选，其实我觉得这两台车未来在路上应该都是一个注目焦点，那也会是相当稀有，可以彰显你个人魅力的。那如果说你想要这种美型，也想要独特，但是你还是对于后续的帮维修，你可能觉得说我想要方便一点，哦，可能二手的价格我想要比较合理一点的话，那福斯可能还是你选的方法。嗯，对啊，如果说你想要更特别一点，其实后续的维修什么，我觉得那个只要有爱都可以解决的话，对，那508SW确实就是一个比较好的选择。